兄弟们，下班了呀！今天是11月5号啊，然后快2点钟了。今天直播挣了500多啊，兄弟们。然后这个是拍的视频挣166。直播的话，正常情况下挣个200到500吧，运气好挣个500-600。然后拍视频的话，一天大概100来块钱吧，好的时候有个200块钱。现在不行了，兄弟们。然后大美还在上班啊，好像生理期来了，咱们去给她搞点红糖水啊，差不多了。不会说话，我都不会去说去等你一下，谢谢别再视频。注意啊，烫。烫。哥下去做饭。好像不是很甜呀，哥哥。甜啊，放了两包嘞。不是很甜呀，哥哥，冰一下才甜。哥下去做饭给你吃。好。小哥，哥吧。这。哥吧。然后这个我新买的鱼竿，买了2根，然后这个杂七杂八的钓鱼的，到时候有时间去钓鱼啊，咱们做饭。这是白天买的虾呀。又买了1口锅，天天生锈，不是特别喜欢。买了口新的，好像要开是吧？开锅，我们给它开一下吧，给它打开，倒点油进去啊。给它试，给它抹了均匀，然后再搞点盐巴进去，再搞点菜叶进去。然后放在这里给它沉淀吧。咱们用这个电饭煲，还蛮干净的，兄弟们。我们把这个虾搞里头，感觉有点多哟，一半就行了，兄弟们。这个给它留到明天去，一般就差不多。接点水。OK， 我们料酒给它搞里头，气香真鲜。大蒜给它搞里头，然后这个大蒜给它搞里头。煮饭 OK， 有点烫。大美的GK， 咱们换个方法吧。给它搞里头。OK， 兄弟们，今天就搞一个虾泡面，兄弟们。最近天天晚上基本上都是吃泡面，连续吃3天了。大美的红烧牛肉，我的香辣的。他一般都是调料要的少一点。给它搞一半就行了。这，你疯了啊，哥宝？是不是疯了？哥哥，爸爸在泡泡面，等一会儿啊。看那个情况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兄弟们。我试一下，
它不要熟啊，把这个水给它倒了，那个虾给它搞里头。OK， 再烧点水泡泡面。OK， 水开了，兄弟们。这是大美的搞里头，这是粉丝哥的搞里头。OK。哎呀，吃饭吃饭！用了一半虾子，你看还可以吃。用了一半。嗯。那你有几个虾？你也用。你真聪明，哥哥，知道还有一半。吃不完呀。今天不就是开荤了？开荤了，前面天天吃后面扛不住了呀。今天有大虾，朋友们、兄弟们有大虾。嗯。兄弟们吃上一次，兄弟们先吃。哪里啊？哎，烫死了，烫死了！可以的。泡面虾，嘿嘿。嗯。这还不错，也可以的，兄弟们。满分10分，然后8.8分吧。好像有辣皮，要什么？买了快到了7、8个回去。你们快递都搬上来了，有辣皮是吧？嗯。好像有个黑的哈，还是辣皮。你拆不拆？你拆不拆这？都是你的。拆个香的这是你的，这是辣条是吧？对。行吧。你不喜欢吃辣条吗？兄弟们，这辣不辣？好油啊！嗯。女生已经人是吗？有啊。嗯，那小鱼可能拜拜了。太辣了，你这个。不辣的。辣了，不给他吃。你给他搞一个。那可怜宝宝，再搞一个。给他吃个虾头啊。没有啊，有的。那还是吃的。嘿嘿嘿嘿，哎，手感。哎，吃泡面吃不饱，但是把汤喝完它就饱了，知道吧？嘿嘿嘿嘿。吃饱喝足，咱们去看看兔子啊，兄弟们。这是咱们家3楼，还有兔子关在这里面的啊。兔宝宝，哎，只有1只了呀。来，为什么只有1只呢？就是昨天啊，兄弟们，昨天的时候，然后把兔子关到这里面，然后挡住。我和大美出去吃饭呢，回来的时候就不见了1只，一直找，就是找不到。不知道哪里去了，然后今天早上我就突然看到这个兔子在大门口死的，感觉是小狗啊，兄弟们，或者说小猫，因为经常有猫进到我们家里面来。哎，然后买了个铁笼子，然后要不再买1只吧，兄弟们，太孤独了。
它吃菜叶的，然后现在给它盖住，就不让猫啊狗啊就怎么样再叼走了，心疼死了。不知道是不是那个憨东西搞的。唉，狗宝，下班了，宝宝。下班。来，过来，辛苦了，宝宝。来。辛苦了，宝宝。哥哥。可能哥哥是想去钓鱼的吧？你想要答应没答应吗？给不去钓鱼了。老婆。来，妹妹都变性了，都这样。睡觉吗，哥哥？睡觉了呀。上去睡觉吗？救命啊！谁来？哎，默默婶婶，早上7点钟了，肚子还疼吗？还疼。刚刚又给你买了牛奶，又买面包，又想吃虾，又给你去做虾，现在可以睡觉了吧？搞死人了！一下子，哎，哥哥背我去看兔子，可以睡觉了吧？满意了吧？刚开始莫名其妙的就哭了，一天天。现在好好睡觉吧。然后哥哥呢，想去钓回鱼。哥想去钓回鱼啊？怎么了？什么小表情？钓鱼来找有妹妹吃啊？正好我的2根鱼竿也钓了，买了2根鱼竿也到了。趁着这个机会，我去。哥哥不是刚刚困的吗？你叫我做那些事情，我现在又不困了呀。我想去钓回鱼，好吧？我走了。走吧。乖乖的呀，哥哥去钓鱼去。走啦，妹妹。滚，烦死了！出门钓鱼了，兄弟们，就是这条大火啊，拿了一根4.5米的，拿了一根5.4米的。希望今天，不要空镜。该说不说的，走。钓了差不多2个小时了，兄弟们，一个口都没有。说赶回家。大窝喽。耻辱啊，兄弟们！2根鱼竿，大包小包的，空军了。回去了，回去睡觉，还没有，气死我了。到家了。阿达说。
睡觉去。睡着了，兄弟们。然后兄弟们睡觉了。